我后山行行，啊，伊就讲无啦，我都起来了，就安怎安怎安怎，伊就讲一句话，我互我感觉做有地位。伊讲哦，下摆只要会当卖食，但是下摆就得运动。啊，叫我转来，我就甲太太讲啦，你啊，我一个人活到八十几岁啊，总有一天咱行到迄年纪嘛吼，啊，伊的身体敏感度比人较高，所以伊讲哦，那是。那是下摆时啊，会当卖食，下摆无去当运动，为什么？因为早上的空气啊，特别好。啊，伊的身体对氧气的排发量足重要，所以伊行行伊感觉安那神清气爽，伊会感觉氧气足充足。所以咱的身体主要就是要能量。咱人就是咧替换氧，所以运动的目的就是咧替换氧气，和咱的细胞内底有充足的钠的元气，吼元气啦吼。啊，所以对吧？消耗热能有益控制体重，所以咱熬夜那个谢讲师傅、谢中旺在教你的，你要看今年七十六岁，透早拢二三点钟不惊一个，我咧个汗拢可能几公里哦，一到我行。一天一盖拢行三，拢爱行三路，透早行，下晡两点外行，食饭饱，太太讲啊无你去陪我来行，爱哪去行？76岁呢，他要活就要动，就安尼行，安尼76岁安尼就死死呢，比我更加紧呢，身体袂歹，好袂歹，来自于啊，咱的日常生活中规律的生活，正常的运动饮食，好。啊，这看起来得，所以运动会当增强咱人的肌耐力，咱人的肌肉。所以人讲肌肉长寸，寿命延寿几年？10年，就是公斤啊，较嫩诶。咱人代表身体搁大，敢若树枝诶啦吼，树枝若较嫩活，代表即个有生机；树枝若硬活，代表较无生机。所以身躯爱互保持呾较柔嫩，互柔嫩。好，这个看一下就好了。啊，所以运动333，健康999啦吼、哦。所以爱有三个运动，第一每一礼拜爱做3天的有氧，一天内底你爱运动3天，一届爱30分钟，心脏爱互伊跳到130，但是心脏都有心脏疾病的话，不可能讲一定爱到达，等下跳一个怎，我跳袂过就变活个过去啦，袂使吹乌搞吼，因为这跟年纪有关系。好，所以严重不难，每天运动15分钟，多活几年？3年哦。啊，所以我这里电视顶看电视，伊讲哦，看电视1点钟，这个拢无爱动，对健康拢有害啦，等于降低体温。所以你若看1点钟，等于减活4点8年，因为抽一根烟，听说少吃一分的阳寿哦，阳寿，只要每天运动15分钟，可以多活。哦。三年，啊，这个德国体育界龙头啦，哈，他针对很多运动选手做一个统计，啊，这德国人一块的，你的说马拉松的人几乎很少，几乎没有得到癌症，啊，所以他去干检测讲是安那个一方面病啦，啊，因为是干烧发功，他会大量什么排汗，啊，所以发现汗液里面有一个很特殊的东西。也排出大量的什么重金属，所以要看来肝较少，所以肝较食去体会一下讲，咱人排脂肪等于排10滴油，含重金属量啊吼。你要看铅含84，啊咱人呢油嘞4.9可以10倍，高嘞10倍，镍嘞2倍，白钴2倍，镍10倍，铜，这种安全称为重金属。透过排汗可以把重金属排出来，比较不容易致癌。但是这个节胆素啦吼，咱人年纪大，不用排那么多汗，因为会损阳气啊、元气啊，所以适当排汗对咱人身体是好的，好是好。好，再来，我跟咱分享就是讲，既然要健康，上重要的一本册在写。咱人的身体健康，饮食占了70%，就是讲咱人的面包是75%拢来自于咱食，所以咱鼓励你顾个目标做对的，祸从口出，病从口入，
不得了。嗯。所有病拢吃来，啊，吃来来，咱来给我再调出来看。我今麦来讲讲，是安怎讲，咱讲爱食素食。啊，都吃都吃，足济人咧吃吼。啊，是安怎讲，来到道中来这，我们要去推广说，为什么要吃素？那吃素，后学就理解成功了，他就把我们提出。我发现，吃素是这个时代里底一个先驱，阿嘛是一个铺陈，阿嘛是足侪经营医学、贴合经营，因慢慢啊有一种健康概念，啊，所以说吃素的人口，起码我五百多岁，而且很多都是名人，所以今天跟你看一下，这个人我看也比较厉害，这个爱因斯坦假寿星。今天跟脸书发行人贾寿信，接着是一张是咱裕隆集团的总裁杰凯泰贾寿信，啊，今天爱迪生，今天柯林顿，今天张学友，今天我今麦收掉人家隆中贾寿信，所以爱之盘会当讲被誉为二十世纪之前上界聪明的一个人，到尾啊一个。总结里面，人类要吃素，伊拉讲一句话，吃素可以使人更聪明。囡仔若要吃，若要订到，咱互伊学咧食素食。啊，等下我爱甲恁介绍食素食健康个，好健康个。好，所以就咱人个身体架构来底吼，来到这个点，咱看一下就好。等下我爱用图来看哈，好。这气球水无？水无？对啊，吼，咱人气质就是安尼。啊，我是咧看气质，是我是咧看，我你啊看咱个气质都门牙。啊，咱有门牙，咱有臼齿，咱个犬齿都大概我四支，啊，咱个四支佫无尖，佫无够尖，所以咱个气质较像马啊，较像虎啊。哈，咱个气质较像草食动物。所以咱的气体内底拢重伤的二级、五十八级拢总爱食素食。啊，你啊看嘞，我过你看一只，哎呦，你食啥？你讲啥？好，你食啥？猪肉。你食啥？因为伊是全脂，哦，全脂。所以食菜的气体就是安尼。啊，食菜的胃吼，咱人的胃的胃酸比肉类少了二十倍。你啊是叫好嘞？加多不了，也胃酸比我们强二十倍。为什么要这么强？咱的胃是弱酸的哦，咱的胃是弱酸的。所以讲，因为肉类内底、肉内底有一种叫动物性蛋白，这个物件足好，这个物件嘛足恐怖，尤其动物性蛋白质，它很营养。但是它也很麻烦，因为动物性蛋白质会变质，所以咱个把品味能两公里就又怕盐呢。